上期视频是关于肺结节，哪些人容易得肺结节，咱们在这和大家聊了这个课题。现在的话，有网友留言说，肺结节有什么症状体征呢？有什么情况下就提示我得去医院去看去呢？大家都这么想，但实际这个问题是比较难以回答的，因为肺结节吧，绝大多数肺结节它都没有什么明显的症状体征，就是感觉挺好的，每天也没什么事儿，然后因为到医院去看病去了，体检去了，发现肺部有结节了。所以对于肺结节来说，对我们的建议就是，如果你有危险因素，咱们上次说过这4个危险因素，这个时候呢，您呢就得到医院来进行筛查，做一个胸部 CT， 看看有没有肺结节这方面的问题。如果说出现了一些明显的症状，比如说一些咳嗽呀、气短呀、发热呀等等这个情况的话，就是呼吸道相关的这些疾病，这个时候呢，也就应该到医院来找呼吸科的医生看一下，以后做一些评估，比如做一些进一步的检查，来明确有没有肺部的相关疾病，比如说有没有感染呀，有没有炎症呀，同时呢，看看有没有这些结节的问题。但是结节本身引起症状的这种可能性是比较小的，除了结节已经长得很大了，这个时候会出现症状。所以说我建议，还是和上次那个类似，就是如果说符合4个条件的这些人呢，他要定期到医院来检查，做一些筛查。哪4点呢？咱们再说一下哈。第一个是40岁以上的这个病人，尤其是男性一定要注意。还有呢，抽烟的，抽烟是400支每年，每天抽不到1包，一年只要抽够20包烟就是危险因素了。第3个问题呢，就是如果有基础的肺部疾病，比如说慢阻肺呀、支气管扩张呀等等，这个时候要注意筛查。最后一个有遗传家族史，如果有家族史的话，一定得小心了。这些人的话就得定期到医院来进行筛查。如果您是危险人群的话，你不管你有没有症状，定期来医院筛查，这是一个非常好的选择。